3月5日晚，在苏有朋版《倚天屠龙记》中饰演小昭的陈秀丽在微博晒出2002年时的片场照，照片中苏有朋、贾静雯、高圆圆、陈子涵、言青鱼等均有出镜，众人互相搭肩，笑容灿烂。当初陈秀丽的小昭被很多人评价为是最美小昭，最经典的就是穿上波斯明教的异域服饰。陈秀丽的美真的是别有一番风味，一不小心时间就过去了15年，而陈秀丽依旧是那个很多人心目中的最美小昭。看着陈秀丽晒出的照片，真的不得不让人掀起一股强烈的倚天回忆杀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